一架飞机正从湖面飞过，随后机身下面的舱门打开，大团圆而混合着水雾从飞机上落下，掉入湖水当中，生死未卜。这是在干嘛呢？为什么要用飞机来空投鱼苗？那么高的地方掉下来，不怕小鱼摔死吗？从1956年起用飞机空投鱼苗的方式就开始在美国犹他州出现。不过在那之前，由于湖泊所处位置海拔较高，交通不便，当地更多是将鱼苗装在牛奶罐中，由马拖到投放地点。但这种方式不仅运输时间长，安全性也不高，最终鱼苗的存活率非常低。所以当飞机飞行技术足够以后，人们就想到了用空投的方式来投放鱼苗。与传统投放方式相比，飞机飞行不受交通影响，速度快，运输平稳，其效率也是大大提高。一架飞机能够储存7个湖泊的鱼苗，一次投放35000条鱼，且鱼苗存活率高达95%。周总，这些都使得空投鱼苗成为新的最具效益以及最安全的投放方式。那么在这个投放过程中，从高空落下的鱼为什么不会被摔死呢？其实这个问题与蚂蚁从高空坠落不会被摔死是一样的。因为在物体下落过程中，除了重力作用，往往还会受到空气阻力与浮力的影响，并且当物体达到一定速度时，它所受的阻力会与重力保持平衡，随后就以这个速度匀速落至地面。蚂蚁的体重非常轻，在下落时很快就找到了平衡点，接着就是以很小的速度匀速掉到地面。所以不管有多高，蚂蚁都不会摔死，鱼苗也是一样。一般来说，空投的鱼苗只有几厘米长，重量较轻，且投放高度大概在10米左右，掉在水面后并不会对它们造成多大的伤害。如今用飞机空投已不是个新奇的事情。不过除了鱼苗，你见过用飞机空投卡车的吗？画面中，一架运输机的机舱缓缓打开，一排军用卡车顺着滑道滑出舱外，从空中掉落，然后降落伞打开，一阵气流晃动过后，平稳落在地面。这种空投方式在军事方面叫做重装空投，意思是指运用大型运输机、伞降设备等，从空中一定高度向指定地面快速投送重型武器装备。这些装备重量一般都在1吨以上，有的甚至能达几十吨。例如，美军的 C-17运输机就曾创下20米超低空单架空投重达24.9吨的装备，以及9000米高空空投29.48吨装备的记录。而俄罗斯方面甚至研发出了人车一体的重装空投，即让空降兵乘在步兵战车或装甲运兵车内，直接用降落伞从大型运输机中空投下来。截至目前，俄罗斯也是唯一一个能成功实施该技术的国家。